各位家人们，我吃了这个螺蛳粉，就是这个哈，啊，里面有什么东西？我跟你们说一下，这个是米粉包，然后还有这个腐竹花生包，然后还有黑木耳萝卜干包，然后还有这是酸笋包，辣椒油，汤包，醋包，来，特别好吃，这个是三百克的，来，我现在就照它，哇，特别想吃啊，但是我今天嘴有点浓稠啊，到了，好辣，好烫烫。说了一下好大力，然后他牵到了磕完。